今天讲如何制作一个 macOS 的系统镜像。那前提的话，首先是我们自己先有一台 Mac 电脑，然后在电脑里面我们打开 App Store，这个里面我们搜索现在最新的是 Monterey，点击这边查看，然后点击获取，这边确定下载。好，现在的话，这个文件现在的话已经下载好了。我们这边不要点继续，把它先最小化。然后把这边的这个窗口关掉。接下来我们去访达那里，在应用程序这里，我们应该可以找到这个安装 macOS Monterey 这个应用程序，就是默认的就应该放在这个应用程序这边。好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关掉，接下来我们右键点击这个，然后退出，这边点击退出。接下来我们打开终端，然后在终端里面，我们分别输入这七行命令。我们一定要记住，就是刚才 Monterey 的它在 application 里面的位置跟那个名字，我们不要做任何更改。这边输入我们那个电脑密码。好，接下来第四行命令。好，现在桌面上我们就看到有一个 Monterey 的 ISO 的这个，我们已经创建好了这个 ISO 的镜像文件了。然后我们右键点击快速查看一下。这个就是 ISO 文件，总共是17.18个 G。然后我们可以回到访达应用程序，如果不需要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就是Monterey 的这个可以把它删除掉。